妈，我的养生壶坏了，好像睡8个小时跟睡6个小时没啥区别，反正都很困。妈妈，你的安耐晒快用完了，妈妈。咱就是说，反正也不是很想化妆，涂个口红就出门吧。为什么突然改配音了呢？是因为这样比较快，我困了。虽然快要来不及了，但是我还是想坐着吃完了再去上课。这是公主的强迫症吧。这顿全素关东煮差不多呢，就是只有个50大卡不到一点。反正公主是不会吃淀粉丸子的。这咖啡是真难喝啊，热的有点晚了，前座一个最后一排。咱这么透亮的皮肤不晒晒太阳太可惜了，这才是猛男该看的嘛。自上完深度学习都要横跨整个学校去上人体解剖学科，然后跟自己确认一下自己的骨头。2000 years later。课了，回家。他们都说我住在清真。这顿20还行，反正先喝汤，然后茼蒿，然后蔬菜反正过水，然后肉反正也要过水，反正就这么吃，好吃。就是吃完清真，嘴里老有股大葱味，得配个茶。本来打算第一个到教室睡会儿午觉的，结果跟老师面对面了。这个鲁班所做的我好憔悴。昨天没吃上牛牛，今天一定去吃。今天去腹地活力吃，那边不排队，它有单人位，这也太快乐了吧。感觉我过来不是为了吃肉的，好像是为了吃甜品的。这个马卡龙，反正我感觉跟奈斯一个水平，真的好吃。然后那个反正肉不好吃，然后都好吃。感觉最近 Zara 和 UR 都没什么好看的。前买了4个阿吉豆的耳环，然后看了会儿书，妈妈快夸我。买了几个耳钉，现在有点肉疼，想想还是走回去吧，不打车了。什么家庭啊，天天打车。学校啦，给孩子吃晕了，大家晚安。